点快乐的盐巴，倒点开心的酱油，加上好听的豆芽菜，切一盘新鲜的牛子肉丝，丢一颗爆笑的鸡蛋，抓一把奇妙的拉面。哇哦，这东西能吃吗？它当然不是吃的，它是听的，它是十九点强强棍。哦，香哟，好的。19:14:34，欢迎来到十九点强棍，我是强哥赵小强，今天节目开始了。咱们之前介绍过很多洗脑歌，这首当年非常洗脑，来，爸爸妈妈转头跟小朋友介绍一下，这是什么？金志娟娃娃姐姐的《开心女孩》。咱们节目每次一开场呢，都会挑一首跟今天有关的歌。今天听到的是娃娃金志娟姐姐的《开心女孩》。哎，因为今天是10月11号，国际女童日，是一个特别为女童也是小女生的人权发声，提醒大家注意的日子。咱们呢，现在不常会说男女平等，哎，但是我跟你讲，这世界上就你越提醒大家什么要平等啊，不要歧视啊，就表示这个地方通常大家会有这个问题的啊。你看看啊，现在世界很多的地方的女生，小女生了，还是有许多的不平等的待遇。比如说，根据联合国教科文组织的统计，全球有超过6200万名的小女生因为贫穷和歧视的问题无法上学。上学这件我们觉得很平常的事情，居然变成许多女孩心中的奢望，而不友善的环境也让许多女生小女孩被迫放弃学习。除此之外呢，很多不同形式的歧视和虐待也都不断的在伤害各个不同国家不同地方的小女生。因此联合国特别在2012年呢通过了决议，将每一年的10月11号定为国际女童日，就提醒大家各位朋友重视这个问题。而像我们之前介绍过的马拉拉姐姐，她自己就还是个女孩的时候呢，就还挺身而出，就为了女生的教育和权利而努力，还差点失去生命呢。今天呢，有一个很令人觉得很遗憾的消息，就是在台湾哦，还不是别的国家哟，就是咱们台湾呢，还是强哥家，不是附近啊，强哥家住的那个城市，哎呀，好像呢。据报道了，当然这个报道还没有经过非常完整的哈证实了，但是呢就是有一个消息出来，就是好像三个国中的大哥哥大姐姐，然后呢就欺负一个5岁的小女孩啊，可能因为抢玩具啦或者什么原因的啊。不过这种情况在我们的生活也不少见嘛，对不对啊？所以我不管那个新闻是什么，但是我们都提醒我们，虽然有什么世界女童日，虽然我们都讲了男女平权我们讲到了不要歧视，我们人人生而平等，但是这些人权还不是生而就有的，这些权利要靠我们不断的努力，不是天赋人权，要靠我们不断的努力，彼此的尊重，才能够让我们生活中不再有那些歧视、伤害、虐待、霸凌，每个小朋友，女生、男生都能变成开心的小朋友。强强棍打
人联盟，从天上、从水里、用跑的、用飞的，立刻集合。今天听的音乐都是怀旧风，哎，刚才听的是娃娃姐姐的《开心女孩》，现在这首呢，爸爸妈妈记不记得？应该也很熟悉哦。这首歌好像有很多广告也很使用嘛，对不对？好嘞，爸爸妈妈一起跟着唱一下啊，还是前奏这么长，还是听一下完整的歌吧。那个时代的歌还真很好听啊，是我们老了吗？当另一个他出现，白云在徘徊，我的心也在犹豫。后面歌就听得也很开心啊，对不对？啊。当结局出现喜剧，外面在下雨，可是我心中有太阳。多好。要听这个高昂快乐的这一段啊，星星星星，我用想象的心情想象我最爱，是我有雨天的心情，雨天的心情啊，星星星星，我用假装的心情假装你打电话，是我有今天的心情，今天的心情，可不可以用？这是郑颖姐姐的心情啊，今天好特别哈、啊！这两首歌都是当年呢、啊、非常红的歌，也是当年洗发精的广告歌、啊，记得吧？也跟我们今天要请到的达人呢、啊，是跟各位谈的主题有关的，就是洗澡啊，咱们每天都要洗澡啊，什么？你爸爸一个礼拜才洗一次啊，强哥绝对赢过他。而关于洗澡啊，咱们有很多迷思，比如说之前网络上有人在讨论的啊，块状肥皂还有沐浴乳到底哪个比较好？哎，或是呢，以前妈妈都会说，哎呦，一个水晶肥皂太棒了，一块就可以露全身呐、啊，洗头洗脸洗全身呐、啊，真的是这样吗？哎，那还有这个沐浴乳啊，洗完之后身体是滑滑的，很多人觉得哦，这样很棒啊，又咪咪，白泡泡。哎，但是也有人说啊、哦，糟糕了，这是有添加物，跟你讲，哎呦，很麻烦的，到时候你这个皮肤会烂掉啊。那到底要不要又咪咪白泡泡滑溜溜呢？那怎么办呢？哎，今天我们请到这位达人厉害了，是我们的化工达人，化工达人谢建阳博士来到我们节目当中，报福利哦。强哥好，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谢建阳。谢博士，博士你好哈、啊。这个今天呢，因为强哥最近好都在参与这个歌仔戏的合作哈、啊，这个、儿童歌仔戏啊，很好玩啊。其实我现在有点喜欢，特别喜欢那种 QQ， 还不错。博士，这个生活中间有很多的都是化学物质，对不对？其实大部分都是。你举个例，除了我们等会讨论的那一类之外。还有什么？哦，妈妈洗碗这些，洗碗巾当然是啊，洗衣粉也是啊。哦，洗衣粉也是哦，一定是的啊，对啊。哦，对对对、哦。除非说有人的妈妈是一样在河边拿个棍子在那边倒衣服，哦，那个不是。对。但就算倒衣服，她应该也是会用到我们待会讲的水晶肥皂。肥皂，对、啊。你要录一下，水晶肥皂到底是不是很天然、全天然、完全没有添加物、没有化学物质呢？等会我们也可以特别聊一聊。好的，那除了这个之外呢，还有我们有没有吃一些化学物质？嗯，应该蛮多的。那个味精算不算化学？味精还好，算，它也是化学合成、发酵而成，也是嘛。还有我们那个吃泡面或者一些那个调味料里面会没有？几乎都有，对。果汁。人家说全天然果汁里面有没有？如果是真的纯天然果汁，你看到果汁这样打架来的那个是没有，那个是没有。对，但是我们先不讲那种百分之百纯果汁啦，大部分市面上果汁其实都不是纯天然的。什么叫还原果汁？还原果汁的意思是说，它当初在产地把果汁打出来之后，它经过一个脱水动作。
因为把水分去掉之后运输比较省钱。那不是变粉了吗？欸，不一定是粉，它是很浓很浓的果汁。勾勾这样，对，然后运到，比方说运到台湾之后，工厂把它加水回去，然后把它还原回来，就叫还原果汁。哦，它原来变成膏状。对，没错。比较不占位置啦，对，飞机啊或者船啊船就可以比较省钱，没错，小小一桶来这边就一套套成一大對整个那个哈，可是那里面会不会加上一点点让它比较不会坏掉的东西？多多少少都有，比方说像防腐会有一些，或者是有时候你还原果汁的风味毕竟没有像纯天然的现打那么好，哦，所以它有可能再加上一点风味，对，加一点人工甘味啊或这些东西是有可能的。是，其实有的时候他们说都说要在什么饮料啦食物啦，这些用品啊上面都要后面就要说成分嘛，要讲清楚。说实在的，强哥只能看大部分都看的什么砂糖蔗糖水什么维他命 C， 但是也有很多的名字哈，嗯，它看起来好像天然，但名字又不太天然的感觉啊，就是很难分。所以我们希望呢，我们的化工达人现在从天而没有啊，坐车来的，然后呢，坐车来而降到我们这边来，跟我们的听众朋友、大朋友、小朋友一起来谈谈看啊，也希望以后有机会能够多对于化工这一门呐、啊。多了解化学这一门，我们要欢迎各位大朋友小朋友来打电话，你觉得你身边什么化学物质你有点担心你想问的都可以来问一下我们的化工达人嘛，既然是化工嘛，对不对？比如说这个能不能吃，那个能不能抹，这个能不能擦，那个能不能涂，对不对？哦，好多哦，我们这个讲的话好多，像强哥脚最近就比较有点排泄啊酸痛啊，别人就会送我一条那种酸痛药膏，狗狗对，就像牙膏一样，对，你也不知道要不涂，你知道吗？因为涂上去哈，凉完了，对不对？对，大概15-20分钟就凉过了。对，然后呢，你晚上回家洗澡哈，怎么那个地方还是滑滑的？也就是说，它除了凉的东西之外，一定还有一些比较多的是那个膏状的。就是、我们称之为复形剂，因为通常会凉。复形剂对，感觉隐形剂比较好。复形剂就是说你要让它有一个这个形状或一个这样的膏体的样子，因为简单讲，会凉的东西里面大部分是加薄荷醇。可是我不大可能拿纯的薄荷醇给你用，那太凉了、oh. 所以把它稀释、啊、稀释之后如果是液体状水状的不好带啊，也不好抹，所以我们就会加一些复形剂让它变成膏状，因为膏状你涂抹在皮肤上，第一个你好用、oh. 第二个它可以附着的比较久，对，所以是复形剂、哦、那你会觉得滑滑那些东西它其实就有点像你抹身体乳液那个成分是差不多的，所以我买了一条身体乳液加上一点点薄荷醇，诶，薄荷醇不就薄荷吗？干嘛还要醇呢？是很纯的薄荷吗？薄荷醇就是醇是一个化学的一个、哦、就是一个化学名字，薄荷醇是薄荷里面会有凉的那个的主要成分、哦、那等于是从薄荷里面萃取出来，但也有一些人工合成的，那它主要的效果就是会凉哦，所以它也可能是合成的，也有可能。好的，哇，这个东西多了哦，这个今天真的是，我们是今天先锁定在我们肥皂好了，好不好？我们先主要是抹在我们身上肥皂这一组，好，好不好？我们先来讲讲看，哎，那个沐浴乳，很多人哈都说不要用，哇，那沐浴乳里面哈化学物质，强哥以前啊，我特别喜欢，因为那个一大罐。也没有多少钱，可以用很久。嗯，然后别人有的时候还会送一大罐哦，连头连身体都给他洗，对，很爽。后来别人说不行哦，嗯，这个东西会那个致癌哦，哦，会不会有这个问题？大部分人会觉得沐浴乳致癌，主要是因为里面用的防腐剂。那现在大家比较一听到就会害怕，就所谓的 paraben 系列防腐剂，那有什么 MP 啊、BP 啊、BP 等等。那其实这种东西坦白讲啦，就事实上就目前不管是欧盟或美国已经出来的那个结论来看，致癌倒还好，但量太多的确会引起肌肤的敏感。那多大的量呢？基本上如果你一天可以洗澡洗个每小时洗两次，那每一次你都是用纯的沐浴乳抹在身上5分钟，然后都不用水冲的话，你也许会过敏。就是谁一个小时洗两次啊？所以我想强调是，如果你正常洗，然后你也不要洗太多，那你都有冲干净的话，真的不用太恐慌，说沐浴乳里面的防腐剂会怎么样？真的假的？所以讲了这么多年，害我很多沐浴乳别人送我们的都丢掉了呢。哦，原来它这个要洗这么大的量才可能造成，当然也许有些人比较敏感，对，有些人他比较敏感，可能用一点点就会，我们不排除当然这些人是有可能存在，但是对大部分你说你洗了不会有
不舒服的感觉人来讲的话，真的不用担心致癌这件事情，因为几乎是不可能达到那个浓度的。了解了，了解了。那讲到你说要冲干净哈，到怎么样才叫冲干净呢？我这个也不知道，我们有没有说东西可以测，对不对？到底冲干净没有也不知道。其实我通常都会跟我朋友或跟我们一些听众或读者说，你要冲干净的前提是你用的方法就要对啊。不管是你洗手、洗头或洗身体，都是要泡沫来洗。就你要现在手掌心把它搓，用水加水搓开，搓成泡泡之后拿去洗头、洗脸、洗身体。你不要把那个纯的沐浴乳就直接哇往脸上这样勾，往头发上这样勾。那样子的话，你在冲的时候当然比较难冲，这第一点。第二点是，很多人就是说，为什么我用洗发精会秃头？大部分这种状况其实都是因为，尤其是男生很喜欢洗发精直接往头上倒嘛。当然，就挤起来比较不浪费。对对对，倒上去以后再用手去弄，而且你在抹的时候，可能有些人又偷懒，一开始还没有先冲水，那你这种清洁剂直接跟头皮接触。那尤其男生冲的时候又冲的不是很仔细，你可能没有冲干净，那个东西附着在皮肤表面，那当然是会有伤害的。所以我就会说，如果你想要冲干净的第一点是你的使用方法要正确，在手掌心把它搓开来、涂布开来之后，会变成泡泡之后，再来洗头、洗脸、洗身体，那基本上都可以冲得很干净。哦，讲到冲得很干净，我忍不住要问。就是有人说哈，根本不能用自来水冲，因为自来水是里面有什么氯啊，有什么那个什么东西啊。结果哈，你一冲上去，一可能会跟你涂的那些泡泡啊，产生什么化学作用，把你头给炸掉，也没有啦，就反正会造成皮肤更多过敏。二就是那个氯，那个光冲自来水哈，本身又会伤皮肤，有这么恐怖吗？基本上自来水现在团消毒是用氯嘛？对，氯溶在水里面的一些化合物的确。对肌肤素有些刺激性，不过还是回到我们刚刚讲一样状况，浓度问题。就是你家里水龙头打开自来水里面氯的浓度基本上不大容易会对你的肌肤造成伤害。那我们有听过会有氯过敏，大部分情况其实是你去游泳。哦，对，泡的水泡游泳池里面你用氯消毒，那个氯的浓度比较高。哦，那而且你用泡时间比较久，在这种状况的情况下。哦，氯的确会让你皮肤会痒。哦，所以我们在家里面用，家里面甚至家里有那个水塔，那都还好，都已经有一些可以挥发掉了。对，那都还好，真的不用太担心。原来哦，讲了半天，害我前几天我知道要访问你，我在洗头的时候想说，这个水哈、里面加了氯，会不会就长期因为每天洗澡都洗发精可以换呐、沐浴乳可以换，那喷的水我没有办法换呐、都是那个自来水来的。好，来接宁逸轩，宁逸轩你好。强哥你好，嗨，还有博士在现场哦。嗨，博士你好。你好，好的，小声，你的收音机要小声一点。请问一下，宁逸轩，你想问有什么生活中什么样的化学问题？那个，我爸爸常会做汽水，自己做的。爸爸自己做汽水？对。用什么东西做？用那个化学香精。你爸爸是怎么样惩罚你们，让你们喝这种东西吗？啊？就是你们考试考不好，就给你喝化学香精哦。不是，他是奖励我们的人。奖励你们，宁爸爸。就很少喝啦。什么很少喝？我们就是很少喝。我可以上诉吗？好好，来来来，宁爸爸要上诉一下。这个一定要讲清楚啊。这个刚刚还在讲说，对不对？我们保护女童日，世界女童日，你这个给小孩怎么吃什么什么，对不对？什么化学香精？其实上我要讲的就是。我爸爸很少让我们喝那个香精，很少让你喝，他根本不该让你喝嘛，对不对？来来，爸爸讲一下，爸爸，喂，强哥好，博士好，你好，是怎么样？宁逸轩是？基本上我买的是那种苹果浓缩的饮品，哦，然后呢？然后加自己用那个打二氧化碳，自己打二氧化碳，对对对。就是那种二氧化碳的高氧气泡水，气泡水，气泡水，哦，那还不错啊。对对对，如果是用浓缩果汁的话，我觉得还蛮不错的、对，我通常会用浓缩果汁，那除非是他们登山回来之后，那个当做登顶的奖励，就买那个浓缩的那种苹果浓缩原汁，然后就加气泡水这样。对啊，如果是浓缩的原汁的话，我觉得这基本上是 OK 的。可是有些那个浓缩原汁哈，它真是浓，就是。是我们讲的刚才讲的浓缩原汁、还是他们外面配的那种浓缩原汁？它是不是应该这样讲？如果说你是去一些卖场，他就标明说是100%的浓缩原汁的话，那个 OK。因为要怎么说？如果你直接跑去一般便利商店或商店买，你看到的很多，不管是调味乳啊，或你看到那些果汁汽水，其实里面搞不好还不是用
果汁去调的，对，它可能就真的像刚刚小朋友化学香料，对，化学香料、化学色素去调的、哎、那种就不建议。那不建，我其实不建议的重点倒不是说那些香料色素有什么危害，主要还是在糖分的摄取。哦哦，太甜了，对，太甜了，对。好的啊，谢谢你爸爸上诉成功啊，至少好像对小朋友也是一个这个安排啊，然后喝得很开心，还去爬山回来给登顶的一个鼓励。不过我们吃到嘴巴里的化学物质，大家还是小心为上。听全世界，南横公路因为发生坍方，又因为大雨延误了抢修工程，更扩大了坍方路段，哗，更多啊、那个力道部落呢，因此成为孤岛中的孤岛了。昨天上午呢，虽然有直升机运补物资上山，还有将那个生病的老人家送下山，不过因为山上缺白米和肉类，今天学校又即将开学，同学们的营养午餐完全没得吃啊，没东西啊。为了不让孩子们饿到呢，力道村民呢赶紧的通知下马部落的兄弟部落，赶快帮忙准备蔬菜啊、肉类、白米啊，再由他们呢用人力呢走古道背上山。村民说呢，不能让孩子们饿到嘛，再辛苦也要下山背食物。哇，那其实我们觉得吃一餐很容易，可是在这个台风天还有一些灾难的时候，真的是兄弟，不是部落，我们都是兄弟同胞，彼此一定要关心。另外就跟哆啦 A 梦有关的新闻啦。是的，哆啦 A 梦是许多人共同的童年回忆，不过它却引发了印度和巴基斯坦议员呢以及社运人士反弹，说他会教坏小孩并呼吁禁播。这有点夸张啊，到底怎么回事，我们听清楚啊。社运人士说，社会运动人士说，故事中的主角大雄个性愚蠢没干劲，还经常依靠哆啦 A 梦出手相救，而非自我努力达成目标，这容易使小朋友拒绝读书，或是对爸妈不礼貌。接受日本媒体采访时也说，这套动画让孩子相信一个不真实的世界，认为所有事情是依靠道具就能解决。另外，大雄经常说自己喜欢静香，在保守国家是不被允许的，还拿印度最近连环爆出考试作弊行为为当理由。他们认为家境富裕的家长就像哆啦 A 梦一样，帮助孩子借由人脉和金钱达成目的。不过也有评论家认为，把孩子的恶习怪罪在卡通上是有点奇怪啊，啊，有点好笑。教育孩子就爸妈的责任嘛。强哥最近啊，这个也是看到一类的消息，可能是有些人表达意见，我们听了就觉得说，你这会不会啊？你这是不是啊？哪有这种事儿啊？但是呢，其实这就是民主国家的一个精神。哎，我们有权喜欢哆啦 A 梦。哎，觉得他的想象力啊，对于科学的一些萌芽的这种想象力、创造力很有帮助啊，又融入小朋友的生活，觉得很好玩。但是你不喜欢的人表达的意见，我也不能说，哎，你真的很像季安呢，哪有这个样子？我们还是要尊重每个人说话的权利。心中有许多愿望，能够实现有多棒，只有哆啦 A 梦可以带着我实现梦想。圆圆胖脸胖，小小叮当挂身上。叮叮叮，啊，嘿嘿嘿，这不是强哥在洗澡哦，听听看是谁唱洗澡。今天我们跟我们的博士啊，来介绍洗澡相关的一些事情，清洁啊，就特别请小丸子的爸爸阿红洗澡给大家听。好了，他边洗澡我们边聊天。博士，好，我们刚才讲到这个沐浴乳，只要我们不一个小时洗两次，然后呢也不是涂在身上五分钟，也不给它冲，也不给它抹，不给它洗，或者是放在手上的洗发精沐浴乳，我们要把它搓起泡涂在头上就比较安全。还有我们就算自来水冲，也不会因为有里面的氯为了杀菌消毒的造成我们的皮肤致癌，这跟我们以前的观念都不太一样。对，应该说不用太恐慌。
哎，讲到这个肥皂，水晶肥皂是我们从小都说这个东西很方便，就是那个一块的那种洗衣服的啊，长得虽然丑丑的，但真的很多人用它来洗澡、洗头、洗衣服、洗浴室，什么都反正用它那一块，真的可以这样吗？其实水晶肥皂就是一个几乎完全没有添加色素，也完全没有添加香料的一块肥皂，就是最纯的肥皂。那当然它本身清洁效果是蛮好的，所以你要洗澡啊、洗头啊、洗身体、洗衣服当然都可以。不过我会要提醒大家的就是说，其实水晶肥皂的 pH 值就它酸碱度是偏高的，它比较碱，大概就是、比较碱性，比较偏碱性，但它 pH 值落在9到11左右，这蛮高的。那这个碱性的东西沾到我们皮肤会怎么样呢？基本上就是它去油的那个力道很强，比较强，对。所以很多人会说，为什么我用水晶肥皂洗完手或洗完脸之后会觉得很干涩、干干的感觉？绷绷的，对，因为油都被洗干净了，那不是很好？洗得太干净其实不好的，皮肤还是需要一点油脂的哈。对，像强哥，你现在摸一下你的脸。就如果你觉得脸摸起来还 OK 的话，其实上面是有一点点油的，它保护我们的皮肤。如果你洗得太过头，对，我有时候会太油，额头出油我们不管了。所以如果你把油洗得太干净的话，其实你皮肤是受不了的。像我们的博士现在额头就发亮，大部分印堂发亮，所以大部分男生用水晶肥皂洗头洗脸都还好，因为男生的出油量比女生多。男生还可以这样拼一下就对了，对，男生可以拼一下，因为男生基本上出油量是多的，可是也没有必要了，但是要再注意一下。应该说如果你洗习惯了也没有不舒服你就洗，但是如果你是皮肤比较干出油量本来就少的人，我就不建议你直接拿水晶肥皂来洗头洗脸洗身体了。了解。最后一个问题啊，就是那种手工皂啊，那些皂是不是真的天然纯天然，我们用起来就比较安心呢？应该我要跟大家讲是纯天然这件事情很难，再过来纯天然跟安心这其实是两个不一样的问题，大家不要把它等价。纯天然并不得安心，对，它不见得是安心。然后呢，纯天然也并不代表完全没有什么化学。应该说大家想象中的纯天然真的很难很难。怎么说呢？就像你说以肥皂来讲，我常讲做肥皂你总有个步骤要皂化，你要加碱进去嘛。那个碱大部分大家用的是氢氧化钠，氢氧化钠你几乎没有天然的、啊，天然的氢氧化钠是什么？是可能小时候如果你在乡下，阿嬷做肥皂，她去烧那些树叶，烧出来那种草木的灰。如果你用那个灰去做肥皂，对，这真的是完全纯天然。但是一般人现在做手工皂不大可能嘛，所以你会用买现成的氢氧化钠，所以它不是纯天然。但是我要强调，不是纯天然不代表手工皂不好哦。手工皂好处是因为所有原料自己买，你要做一块橄榄油香皂，你就会可以用真的橄榄油。那有些妈妈你说就是小朋友喝不完的母乳来做母乳皂，也是真的母乳，你没有加一些人工的香料，也没有加人工色素，这当然是好的哦。但是我觉得不需要刻意去强调纯天然三个字，因为没有纯天然的就是太难了，而且其实这对于你用起来的安全性也没有直接关系，对，没有差这么多。就像你说氢氧化钠用人工的又怎么样，有道理哦。好的，我们对肥皂了解了很多。我姓赵，从小就肥，叫肥皂肥皂。今天强哥真是要认识一下肥皂，赶快来接一下郭妈电话。郭妈你好。强哥好。你对身边的什么样化学物质特别有兴趣？化学物质，食品方面的可以请教吗？请说。我是看到很多那种冷冻加工食品，就是各类食品都会看到，常常会有那种接着剂，像焦磷酸啊、多磷酸啊、偏磷酸啊，常常都会在一起。那还有像汽水也会看到什么三偏磷酸钠，那想知道说磷酸钠跟磷酸盐是不是同样的东西？还有这个东西，因为看到很多食品都会加，吃这个会不会对身体有很大的影响？那为什么这些食品要加磷酸钠的添加物？这样子，主要问题是这样。大部分你看到什么磷酸钠、焦磷酸钠、三偏磷酸钠，它起的泛称就是磷酸盐。那大部分加磷酸盐，你说在冷冻食品里面，是为了增加那些馅料的粘性，就是让那个，比方说饺子馅它比较粘，比较勾。对，那汽水里面的话，通常有几个作用，第一个可能是增色，再过来是一样增加一些粘稠度。那你说这个东西有没有毒？这个东西基本上在正常的用量下来讲是可以的，是没有毒。但是如果你喝太多，当然有毒。所以什么东西都不要过量就是了。对，像水喝太多也是会中毒的。对，那也许下一次我们好好来认识一下我们身边的化学物质。谢谢化学达人。
我们来欢迎来挑战的朋友。好，来，我们今天是来谁要来挑战的？孙永龙，孙永龙你好，强哥好，你好，现在你身边有些什么人？妈妈，还有呢？没有了，没有关系，两个人一起来挑战母子核心啊，就童心啊，一定是齐力断金啊，跟我们马上要演出的《我的妈妈是薛丁山》是一模一样的。感恩感恩，好，好的，好，那个来，那等会如果答不出来，找谁来帮忙呢？仪仗，仪仗，仪仗住哪里？宜兰。哇，宜兰哦，啊，有仪仗住宜兰，好的。那个大强、中强、小强要哪个题组呢？小强。小强题非常好。OK， 好的，来点一下名，妈妈。要。非常好，加油。孙永荣。要。全家来挑战。第一题，继广播金钟奖之后，第51届电视金钟奖也在上个礼拜六举行颁奖典礼了。请问这一次一举拿下戏剧节目奖等6个奖项，成为金钟51届大赢家的是下列哪一部电视剧呢？一，一把青；二，两把红；三，三把黑；四，四把白。看吧的，看吧的，看吧的。请作答。一，一把青。第二题说到了一把青，这部由曹瑞元导演所执导的作品是改编于作家白先勇爷爷的同名短篇小说，故事叙述大时代里面人们彼此相爱的故事。当中主演的吴康仁哥哥也拿到这次金钟戏奖的这个戏剧节目男主角奖。请问在剧中吴康仁哥哥所饰演的空军11大队第一分队长郭真，他的飞机编号是多少？一，513；二，168；三，9453；四，8369；3398。看吧的，看吧的，看吧的。请作答。四，8369，妈妈，妈妈崩溃了。哎，不是啊，那是多少？要不要请问一下仪仗？好了，打电话到仪仗那边去问一下，好不好？好。啊，没有关系了。这一题当然是要稍微刁一点了，不然其他题都太简单了。有看就知道，但是你要知道，我们国内的戏剧节目就跟《我的妈妈是薛丁山》一样，大家都知道，但不见得有看。哎哎，仪仗好，仪仗好。哎，一丢，我是赵自强。是，我是那个孙永荣打电话要请教你一个问题啦。是，好。那个吴康仁哈、哦、演那个一把青有一个连续剧吧，吴康仁啊，他演了空军11大队第一分队长郭大队长，他的飞机编号是多少？一，513；二，168；三，9453；四，8369；3398。看吧的，看吧的，看吧的。请作答。多少？8469。其实，刚才4个答案里面没有8469。没有。我也不知道你干嘛那么坚决要8469。好，没有关系啦，没有关系啦。他正确的答案是513。513。啊，不要紧啦，不要紧啦，不要紧啦。哈，没有关系，啊，不要紧哈。好，谢谢，谢谢一丢一丢，谢谢。好，又荣。耀荣，呀，啊，没有关系啦，戏剧节目哦，就是这样，再好的戏剧节目还是有很多人都没有看，像我们现在这个礼拜6日就要登场的《我的妈妈是薛丁山》，现在也很紧张，但无论如何，我们来请你唱你的祝福歌曲，是哪一首歌？手拉手。手拉手，是的，让我们一起手拉手，没有错，啊。谢谢孙佑荣，没有关系，下一次再跟妈妈我们再来挑战，好不好？好。好，你这个特别为什么要选择这首歌？要祝福谁呢？祝福我以前大班的同学。为什么要祝福大班的同学呢？很想念。因为我很想念他。啊，是啊，是我们真的应该手拉手，跟我们的童年，还有我们的长大了啊的好朋友、家人，大家一起面对所有的挑战。这个内容就跟我们马上要演出啊很像了哈、啊，不能再来了的。我们要谢谢 Box 我们的谢博士今天来的节目当中，谢谢翔哥。哎，希望下次有机会我们再来谈一下生活中这些啊，今天我们认识的肥皂很有趣哈、啊。谢谢您，也谢谢佑荣，谢谢妈妈以及身边的所有的朋友。
朋友祝福大家都能够手拉手面对所有的挑战和幸福，跟各位说晚安，拜拜，拜拜。用青春的手来写奇迹。